接受方南星玻璃有限公司，技术提供方中国光电有限公司。在7年2台的企业项目有海藻灰的研发与应用项目，总投资3000万元；技术接受方福建深石郎实业有限公司，技术提供方中国科学院海洋研究所。在7年3台的企业项目有高科技微生物活菌复合畜牧饲料产业化项目，总投资3000万元；技术接受方福建大科宰羊生态产业有限公司，技术提供方台湾大自然农业生技有限公司。在7年4台的企业项目，通用电机控燃油喷射器系统开发项目，总投资2500万元；技术接受方福鼎市华谊机电部件厂，技术提供方浙江飞亚电子股份有限公司。在7年5台的企业项目有电动自行车高能量锂电池项目，总投资3000万元；技术接受方福建恒久电力有限公司，技术提供方厦门大学。请青年代表上台签约，大家欢迎。县长杨峰到主席台一起为第3批江城区主连线对接项目签约订正。第3批期间的对接项目有在7年1台的签约项目细胞线在线坚固减圈技术，总投资1000万；技术接受方宁德市中天电工器材有限公司，技术提供方西北工业大学学院